夫人，夫人喝口水吧。你是谁？奴婢是曾服侍魏长史的彩萍。我没见过你。我只是他身边的粗使丫头。你到我这儿来干嘛呀？魏长史在内府咬舌自尽，永相令让奴婢来披香殿服侍魏夫人。你说他咬舌自尽了？母亲，母亲，我妹妹死了！我妹妹死了！还有彩凡前日因哭醒死在内府。夫人，保重身体。他们都是因我而死的。母亲这是何苦？请母亲莫要再伤心，身体要紧。母亲本可以有更好的选择。花儿，是母亲无能，让你也跟着受委屈了。正因为母亲行事荒唐，才落得眼下这个地步。母亲就你这么一个亲人了。孩儿只要母亲平安，环儿便无怨无悔。请母亲切不可再以身试险。母亲这么做，并非为了自己。我知道母亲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孩儿打算，但从今以后，请母亲不必为孩儿苦心周全，该由孩儿来庇护母亲了。你庇护母亲？请母亲放心，母亲便是孩儿的天，孩儿会把母亲的一切看得比自己的性命还重。王后宫里的红枣汤甜而不腻，怎会这样适口？王后一定要交给妹妹。我还真教不得你。这红枣汤是芈月带来的，你问她吧。芈月妹妹，怎么做的？东西都是寻常的，法子却是魁姑的。把那红枣红豆用清水洗净，浸泡1个时辰，然后清水煮沸，加入去壳留肉的桂圆，再大火煮沸，文火再炖半个时辰。这红枣汤有安神补血、健脾养胃的神效，女子冬日喝它是最滋补的。妹妹，你吓死我了，这不比煎药还难呀？这可比药好喝多了。妹妹如今常在成明殿走动，定是大王也喜欢上了妹妹的红枣汤。大王爱不爱红枣汤我不知道，但是王后却是真心喜欢。你们也是幸亏有我，才有这口福，还不是看在我的份上？要不你们怎么知道这天下还有这么好的东西？哦，对了，你们知道吗？大王好像已经宽恕魏夫人了。樊长史虽说没有受到大的牵连，但被吓破了胆子，如今依旧病得不轻。因为魏夫人并没有丢失同福节，她的侍女彩凡虽经内府严刑，却不肯吐口，死在内府。加之大王素来疼爱公子华，若拿不到确凿的证据，大王不会处罚他的。但他在宫中再想害人，却是不能了。我听说魏夫人已经向大王提出要抚养魏长史的儿子公子壮，他现在大约只能打大王骨肉的主意了。不行，绝不能让魏夫人领养魏长史的孩儿，不然这3、5年后，宫里又多了个与我们心意不通之人。那姐姐
打算怎么办？公子壮年幼丧母，孤独可怜。我是母后，照料大王的孩儿义不容辞。我会向大王提议，由我亲自抚养公子壮。不过，魏夫人的儿子公子华一向被大王看重，谁知哪一日那魏夫人会不会于禁复燃？王后的当儿是嫡子，王后不如向大王提出，早日立他为太子。当儿是嫡子，但立太子一事若过着急，反而会令得大王反感。依我看，最好等当儿长到3、5岁，性情初定，再找个机会和大王提更好。难道米八子的意思是眼下公子当还看不出有当太子的资质？不然，为何要等？你可知欲擒故纵这4个字？凡事欲速则不达。好了，你们不要争了。今日只是姐妹相聚，何苦为了不相干的事情闹得不高兴？